温度持续下降，现在的鱼都躲在哪里呢？多深的水位鱼开口比较好呢？大家好，我是悠然，钓鱼新观察，看清鱼情，找到办法。这次温度继续下降，高温下降到4度，低温下降到零下5度。明天继续大降温，再不测试马上就要冰封了。大家说现在的鱼都躲在哪里呢？它们还吃不吃饵呢？今天我们使用3台水下摄像机，分别在不同的水深观察全天鱼的活动规律，以便给钓友们提供参考。测试当时为晴天，北风2级。上午8点，我们分别在这条河的南北两岸的草边和正中间的最深处打下窝料，观察鱼的进食规律。我们先来看一下南岸芦苇边 1.2 米的浅水鱼情。窝料到位，我们调整好角度，静待惊喜。然而前2个多小时一直都没有看到鱼的踪影，将近11点才看到一条鲫鱼在窝点前方缓慢地游来，对着边缘1粒9米，连续吃了2口都没有吃进去。之后一直有1-2条鲫鱼在窝点外慢悠悠地转悠，要么轻微地对着饵料吃上一口，要么直接路过，一天都保持着这种状态。傍晚5点，天黑，我们打开夜视功能，有鱼从窝点前方游过，然而仅此而已，直至晚上10点半，再也没有鱼靠近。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河中间最深处 2.2 米的水深，鱼情是否会好一些呢？上午8点，窝料到位，调整好角度，速溶带刚刚融化，就有鲫鱼光顾了，而且直接上口开吃，浅尝之后就离开了，果然是摇鱼去了。之后多条鱼从旁边路过，逐渐开始试探性吃饵，水底渐渐翻起泥沙。这才不到1个小时，发窝居然这么快，看来有鱼在小河最深处居住呀，这是抛到了他们家门口了。我们加速30倍播放，场面太壮观了。但由于窝料大小颗粒都有，大颗粒在温度低的情况下，鲫鱼不容易吃得进去，所以长时间的存在窝点，留鱼时间比较长。我就问你，这种大板鲫你馋不馋？这种鱼情你馋不馋？下午3点，窝点里已经看不到有任何窝料的存在，窝料所在地已经被鱼拱出了一个大坑。由于考虑到我们要进行夜间的测试，应该提前做窝会更好，所以我们忍痛收回摄像机，继续打窝，继续观察傍晚至夜间的鱼情。河中间同样的深度，窝料再次到位，我们调整好角度，静待发窝。随着速溶带的融化，窝料再次爆开，很快看到了有鱼从附近游过。仅仅5分钟，经过稍微的试探，鲫鱼群又开始了大快朵颐。我们继续加快30倍播放，随着时间的推移，鱼情却没有改变，一直在窝点里面抢食。天色渐暗，我们打开夜视功能，不知道是不是鱼对红外线有什么感觉，渐渐的鱼群散开，大部分离开了窝点，但有少量的鲫鱼在离摄像机远一点的位置吃饵。这种情形一直持续到了晚上10点半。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北岸种草区的草编是否会带给我们更大的惊喜呢？上午8点，摄像机和窝料到位，调整好角度，速溶带还没有完全融化，就有鲫鱼从附近游过。10分钟后，一条大板鲫浅尝了一口窝料离开了，估计这是回去摇鱼了吧。果不其然，很快来了3-4条鲫鱼，开始试探性吃饵，又离开，再回来试探，再离开。不知道什么原因，此处鲫鱼进行了4个多小时的试探，直至将近中午1点才逐渐开始放下警惕吃饵。我们加速30倍播放，热闹的场景一直持续到了下午4点。突然窝点里鱼群一哄而散，紧接着一条大黑鱼从窝料上方游过，之后大鲫鱼群再次返回，继续大快朵颐。随着天色越来越暗，我们打开红外夜视功能，鱼群似乎没有受到影响，继续对窝料进行抢食。这个场景一直持续到了晚上10点半，设备电力告急，我们无奈结束了测试。今天是大降温之前的小幅度降温，与之前的鱼情又有了变化。之前南岸 1.2 米的浅水芦苇边白天鱼情很好，但这次始终只有少量鲫鱼试探，根本没有发窝。而中间 2.2 米最深处鱼情白天依然暴躁，鲫鱼个体也大，但打开夜视功能之后，不知道是对红外线有警惕，还是温度原因，只有少量鲫鱼在窝点边缘进食。而北岸 1.8 米的种草区的草边发窝比较慢，前期4个多小时一直在试探，直至中午以后才开始大胆的吃饵。到天黑打开红外线夜视功能，对其也没有影响，
一直到晚上10点半都保持着比较暴躁的鱼情。所以建议钓友们在低温降到0度、3、4度以后，白天钓鱼就应该选择水域最深处，这也是鱼的藏身之地。但如果长时间垂钓，白天钓完晚上继续的话，建议种草区的草边或者草洞，水位稍微深一些效果好。虽然前期发窝慢，但是发窝之后比较稳定，会一直保持着较好的鱼情，夜间也会有不错的收获。当然要使用大小颗粒混合的杂粮9米，才能出现诱鱼快、留鱼久、久钓不散的效果。好了，祝钓友们冬季野钓都能够连竿爆获。我是悠然，野钓只用事实说话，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感谢大家的点赞与转发，咱们下次再见。